这里，如果没调到位的话就会响的，你必须要调这边，调这边这里，这里调到居中位置这里，调到居中位置，你看看没？调到这里居中位置，不能碰到这里，它就不会响，这样子就不会响，这样子就不会响，这样子就不会响。然后这里响的话，看一下这里松不松，这里有没有松，弄一下这里。然后调进哪里？就那拧这里。拧这里，10m这里。拧这两个螺丝。嗯。